喂，喂，你说的老地方我们都找了，没有。你再好好想想，还有什么地方是顾远洲知道的？我知道了。 竟然还给我准备了礼物。 你究竟把我儿子怎么样了？啊！我都说了不追究你了，把我儿子怎么样了？哥哥。 别怕，你就当这一切是一场噩梦，醒来就没了。我怕做噩梦。放心吧，我会把你噩梦里的东西通通都赶走。 这场雨淋湿谁的发，才能让梦停下？夜。